哎呀，这咋还有个包呢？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咋还有双高跟鞋呢？我不会是闯入了作案现场了吧？哎呦我的妈呀！咦，有个酒瓶儿。妈呀！妈呀！妈呀！别动！别动！站着别动！别动！目标根本没动。哎呦我的妈呀！是小黄啊，你吓死我了，瞬间合理了。你怎么了你这是？哎呦你这喝了多少酒啊？啊你看看你看看，鞋都弄没了，来穿上。我是不是认识你啊？啊赵刚子啊。刚子。哎刚刚。哎呀哎，不是我说你这喝了多少酒啊？这是我郁闷。郁闷你就喝酒啊？非常郁闷。不是你也不能喝这么多。哥啊，你说我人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哦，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怎么顺来顺去的就把我剩下了呢？我又不是齐天大圣。哎呀哎呀，我说小黄啊，小黄快快快快快，可不能喝这么多酒啊。小黄啊你听我跟你说啊，天儿已经，哎小黄啊你听我跟你说，天儿已经很晚了，明白吧？小黄啊你听我跟你说，天儿已经很晚了，哪儿也别去，赶快回家，明白不？我得巡夜去啊，就这么着。哥哥哎你别走。不是我得巡夜。我郁闷。不是我得巡夜。我想倾诉倾诉。不是你倾诉你。不是哎我这哎哎哎呀哎呀，小黄你听我跟你说，小黄来来来来来，这么着。哎呀站这儿啊，能站得住不能？好，控制住啊。来小黄坐这儿，坐这儿。你坐这儿。这是喝了酒了，这是喝了兴奋剂了，这憋的劲儿也太大了。我憋屈，你说我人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啊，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你刚才说过了。怎么生来生去的就把我生下了呢？我又不是齐天大圣，我真是活得憋屈啊。这咋还变成复读机了呢？我说啊，我跟你说，小孩赶紧回家休息去。哥哥，我郁闷，那你借我用用吧。那个小黄啊，你别这样行不？你想用我干啥呀？把你肩膀借我靠靠。不行啊，这黑龙瞎火。我就借你肩膀哭一下，咋的了？小黄就借一下啊，借完就回家，明白不？嗯。舒服。哎，我说这咋还舒服着了呢？这还我还哎，小黄你得倾诉啊。这哎呦我的妈，你吓我一大跳啊你呀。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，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怎么生来生去的就把我剩下了？我怎么就遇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我跟你说小黄啊，我不能听你倾诉，我必须得去巡夜去，明白不？大姐夫你来的太好了，你赶快过来，快过来，快过来！不是，是大家，哎呦，我认错人了啊！
哎呦，我最近眼睛啊，这是老看手机看的。不，你继续继续。哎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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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得走。你别走，我还有事儿呢。你别走，我有事儿。你听我跟你说，你别走，不是我有事儿。你别事儿，我有事儿。哎，顺风，我有事儿啊。顺风，哎哎哎哎，顺风，哎，你听我跟你说，不是我有事儿啊。顺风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能走。你说什么呀？我跟你说，不是顺风，说不是顺风，我你肯定是误会了。我没误会。别再跑，再跑就吐出来了。这大姐夫，你这怎么回事？今天晚上巡夜啊，小黄喝多了，他要跟我倾诉，明白不？我明白什么呀？我明白啊，这马上就三更半夜了，他找你倾诉啊？他怎么不找别人倾诉我呢？三更半夜他找谁倾诉啊？周围没有人，我就是周围，我不是人呐！啊，他怎么不找我倾诉啊？哟，他怎么不抓我的手啊？小土豆，抓着了吧？你来的真好啊！我已经抓住你的土豆秧子了，你再也回不到土里了哟。看见了不？他喝多了。不是小黄妹妹啊，我要是回不到土里，我在这儿就发芽了。哎呀，我想起来一个事儿啊，我怎么觉得我的口好渴呀？我也没说多少话呀。你是没说多少话，你老复读。你给我变一瓶水吧。哎。我到小卖部给你变成水来啊！你帮我照顾着啊！不是你别走啊！哎，大姐夫，大姐夫，你别把我一人扔！你吵吵什么玩意儿？打我干嘛？你咋那么大声啊？不是，哎，烦呢！哎，人呢？不是人，这儿呢？人在哪儿？这儿呢？哎呀呦，呵！哎呀，小黄妹妹，你这是喝了多少酒啊？不是，你不是要倾诉吗？没有肩膀。有肩膀怎么能还没有？来来来，你坐着。哎呀，哎呀，肩膀吗？不是，来，要哪半事儿？男左女右。这儿啊，行了，我就借给他。来吧来吧，倾诉。哥呀，哎你说你能不能高点儿？高点啊！哎呀，来，来来来，这给你。你说我，你是柳肩吧？一点都不舒服。呵，这小黄妹妹还，我借给她肩膀，听她倾诉，她还挑肥拣瘦的，我他妈不伺候了我。都走，你们都走，把我憋屈死，就让我在这儿憋屈着。别！街坊邻居们。哎呦呦呦呦！哎呦我说。小黄妹妹啊，这三更半夜的，我哪能把你一个人扔这儿啊？哎呀，来来来，是我肩膀是窄点，你看我这儿行吗？哎，我这块怎么样？啊？哎，来来来，这儿借你来，来这，哎，这怎么样？还凑合。哎，来倾诉倾诉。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对。我有车有房有存款。哎呀，我也有车，我也有存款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们家房子的首付还是我付的呢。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我倒是找到女人了，但是那个女人不一定是好女人。啊，生来生去把我生下了啊！我又不是齐天大圣。小黄妹妹，咱俩感受差不多。我到这个家里边净受欺负，我也不是玉皇大帝啊。哥哥，哎，我跟你说，哎，我真是活的憋屈呀。首付都是我付的呀！哇！钱人吗？哎！哎呀，你个小土豆呀！啊！不是，干啥呢？玩铁达尼呢是吧？没有，我是。哎哎哎哎哎！
哎，你个臭不要脸的，你手都要镶人家身上了，你要干啥呀你？啊！听我给你点。哎，来，我今天我要不把你剁成土豆泥沙拉，我就算你长得结实。我跟你说，你行了，你听我解释行不行？啊！解释什么呀？不是啊，解释什么呀？哎呀，不是，这明显的是个误会嘛！啊！吧啊，跟我俩摆造型呢啊，望月呢是吧？你俩也得有多惆怅啊？没有，啊、不是你呀、啊，不是你看到那样，不是哎呀，还想什么呀？你听我解释啊，你看啊，他喝多了，他站不住，我不能松手，我一松手他就倒了。我怎么就那么不信呢？你看。走啊，陈师傅，媳妇，这叫站不住吗？不是啊，我怎么看到一个金鸡在独立呢？哎呦，我不是媳妇儿啊，你听我说，他喝多了。起来，我自己看。你自己看。我问你。一加一等于几？二。这是我的天哪！一加一就等于二啊！别吵吵了，我就是心里郁闷，我想倾诉，我憋屈。你还憋屈呢？你还有我憋屈啊？我这都要憋绿了。你也憋屈啊？废话。那你坐那儿，我听你倾诉。你心怎么那么大呢？正好。我跟你讲讲这个小土豆的出厂设置，还有它的使用规律啥的。行了，跟我有啥关系啊？这你看不出来啊？他喝多了，找谁跟谁倾诉？刚才不光跟我倾诉，还一个人呢。谁呀？我可不能出卖我的大姐夫。我告诉你，这个人大姐他都不认识。啊？钱师傅，干什么？不是我说你，你说我。不管他喝多还是没喝多，你也不能抱他呀。我跟你说这一点，你就得向你大姐夫学习。你大姐夫是死了心的跟我上西天，我就给他找个女儿国送给他，他都不抬眼皮，顶多眯缝眼儿。哎呦，大姐，你哪来的自信呢你啊？赵刚的是你说的那样吗？是。好，行，好，是啊。哎呦，媳妇儿，来，你一架啊，来。干啥？你们两个，哎，委屈，到那儿躲一会儿啊。干啥呀？马上你们能就看见那谁跟那谁是怎么回事。来，在这儿待着啊，看好了啊。哎呦，来了啊，注意看啊。哎，来了。哎呀，顺风啊，你怎么不管人家呢你啊？哎呦，我管不了啊，我这个肩膀有点窄。什么窄不窄的呀？来，水来了，小王喝水吧。不要。怎么呢？我要变出来。哦，变呐，变。变。哎呦，你看看多浪漫呢啊！哎，你跟谁说话呢？我跟你说话。哦，哎，你继续来喝水吧。拧开。哦。啊、喂我。啊，怎么不好啊？好，大姐夫，你看他都喝多了，他自己喝水不都洒一身呢？喂，行，来，哎，张嘴啊，小心啊。哎呦，怎么样？好了，不喝了。哎，别，不喝了。怎么了？你这么喂不行啊你？怎么喂呀？不，你得抱着喂啊。我为什么抱着喂呀？你不抱着喂能行吗？他站不，你喂抱着喂。我不能抱着喂，我抱着喂干啥呀？我又不是喂奶，我抱着喂他干啥呀？哎，不是，你等会儿吧你啊，小黄妹妹，真好。小你是不是刚才倾诉来着？嗯。哎，你是不是靠在他肩膀上倾诉来着？舒服。哎呀。哎，大姐夫，你别愣着呀、啊，人家都舒服了，你不抱人家一下？不用，他都舒服了，我还抱啥呀？
大姐夫，你这你太不善良了，他都舒服了你就抱人家一下怎么了？他舒服我也不能抱他呀，人家向你倾诉你抱人家一下怎么了你啊？我不能抱他，我这一辈子的拥抱只能留给你大姐。小土豆，他没抱我，是你抱我的。哎呀，不是你抱他了，你等会儿吧你啊。来来来来来，小黄妹妹啊，来来，我再问你一下，我再问你一遍啊。哎，你刚才是不是晕了？没有。怎么没有啊？你刚才站都站不住，你是不是这样来着？你别晃我，太晕了。哎不，哎哎，大姐夫，来来来，你看他站不住了，你把他抱住啊！人家站的挺好的，我抱人家干啥呀？你必须得抱住他呀！我为啥抱他？他站的挺好，我没抱，他说你抱他了，我没抱他呀！我刚才是这样的吧？啊、你走了以后嘛、啊，我就让他给他，哎，他不要倾诉嘛，我给他肩膀，他先窄、啊，我给他胸膛，是不是这儿？来来来，你是从这儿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舒服，反正我们倾诉嘛、啊，他不容易，我也不容易，我也是活的憋屈呀、啊。钱是花，刚子，钱是花，起来，不是，你行哈、啊？怎么回事？你俩怎么在这儿呢？我你真行啊！你真当我不存在、啊、是不是？没有，我在勾起他俩的回忆。从头至尾给我演一遍呢啊！真好，这次你坚持住了，没把自己搭进去。怎么搭进去？怎么回事啊？不是，你俩刚才是不是在后边偷听来着？钱顺风知道不知道？顺风啊，哎，你是不是又坑你大姐夫呢？你啊，你这么坑我不行，俩人在后边，你就这么坑我，你怎么老让我抱他？你这么坑我，我跟你说你不行了。你天地良心呐、啊，街坊邻居们都可以作证啊，我坑他了吧？装里边了我，不是你这么坑你大姐夫可不行啊你啊媳妇儿，我跟你说清楚了吧，这小黄妹妹冲我倾诉呢。可拉倒吧，她咋不找我倾诉呢？啊，你长得比我好看呢，凭什么找我倾诉啊？你喜欢大姐夫？你听大姐夫说，这个她说的对，她是找咱们倾诉来着，她不光找她，她还找我倾诉来着。她呀，现在哥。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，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啊，看见了吗，他喝多了，心里边指定有难受的事儿，这个时候他最希望别人能够倾听他的倾诉，咱要是不管他的话，搞不好还真不一定干出点啥事儿来，得帮他一把，你们说是不是？对，这样今天晚上咱们四个人都别睡了，把他背回咱们家去，咱们可地儿的倾听。你行好不好？钱顺风，哎，赶紧把他弄家去，快，你不怕我抱他呀？快点儿，别磨叽，你哥这会儿有他的理了。你说我真是活得憋屈呀、啊哎、对，小黄妹妹，来咱回家憋屈去啊。哎呀，来宝贝，哎呀，哎呦我的呀！行了，哎，起来吧，我来背不动。啥叫你来呀？啊，我得背他，他说你只能背我，这事还用你呀？快点，你来行吗？哎，妹妹，大姐这后背都是你的，来上来。哎呦，我的妈！关键时候还是我老婆好使。舒服，宣乎了。我们上哪去呀？小黄妹妹，你往这儿看。哥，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我有车有房。不是，大姐夫啊，我在家里活着也憋屈，我想倾诉。你还活着憋屈？这辈子我有你这个妹夫，我憋屈死了，我还想倾诉呢。哎呀。